各位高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高雄空品玻璃在。先从几点小叮咛来提醒大家，目前正位于鹅銮鼻西方这个热带低压逐渐的靠近，而且它带来了明显的降雨，预期会影响到下个礼拜二天气状况都会非常的不稳定，它要特别留意会带来一些强风以及豪大雨的机会，有一些局部的地区可能会有一些较大的雨势，大家外出记得一定要多加留意小心，而且要慎防雷击，而且低洼地区也有淹水的可能，大家一定要做好居家的安全措施哦。那空气品质方面呢，因为风向风速以及雨除作用都非常的明显，所以空气品质大致上都可以维持着良好的等级。而从风场上面来看，可以看到这个热带低压带来比较强的风速，对于我们西半侧地区来讲呢，大气扩散条件都非常的良好，尤其在我们的高雄市是正对着风向的因素，所以空气品质持续的维持了良好的等级，而且加上我们未来这几天天气状况非常的不稳定哦，容易降起比较剧烈的降雨，所以空气品质也可以持续受到这个雨除的作用。但是这个天气状况不稳定之下，大家外出一定要多加留意小心，因为后续这个热带低压持续的往北上之后，持续的引进这个西南风，所以会持续有一些比较不稳定的天气状况。大家外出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，也要留意天气上面的变化。我们的变动度还是非常的高，大家还是要持续关心这个热带低压的走向以及发展了。而从空气品质方面可以看到，因为雨除作用以及我们的扩散作用非常的明显，所以不论是北高雄、南高雄，甚至来到了山区呢，空气品质都可以维持着良好的等级。唯独天气状况非常不稳定，大家还是要持续的关注天气，而且持续留意小心了。以上资讯就提供给大家做参考，我们下次再见。